都来喝酸奶来，酸奶喝吧，没事儿。OK，哎呦，喝你的，哎呦，来，好喝，喝吧，酸奶。你说，哎呦，你像受气的似的。那，没事儿，没事儿，我拦着他。哎呦，你喝你的。完，哎呦，嘴上抹了点儿，哎呦，才喝。哎呦，喝你的啊！我把好看闪闪引开，你喝你的啊！这会儿就喝完了，你瞅这喝的下巴上都是，还挺干净啊，喝的不算太多啊。哎呦，你有点瘦，加强营养啊！你这闪闪一好看一过来，哎呦就吼。他们现在就是因为孩子老吵架，一样。哎呦，在这屋带孩子的时候，别的猫过来。哎呦，也紧张。来，喝酸奶了。来，英俊，喝吧。胖虎，酸奶。宝宝，酸奶。胖虎大脑袋先伸过来了。咋了呢？我一下不喝呀？哎呀，老践踏草坪，你们来，我先喝酸奶。到底喝不喝呀？你就是该喝就喝嘛，不喝就躲开，让别的猫喝。果果，喝奶吗？酸奶。不喝呀，好喝啊。我给你蘸一碟儿。好喝不？舔一舔。喝吧，喝不喝？看胖虎在那喝不少了。来，宝宝，酸奶。嘿嘿。老试探着喝，看胖虎，这一盘底儿都喝了了，喝了还有小盘子的啊，喝不了啊，这还有呢，哼哼，味道好极了，英俊又跑底儿当车模去了，卖出几台车来啊？人家卖的都是路虎。英俊上点卖的是路狗，哎呦我的妈！哈士奇车模，哈士奇胡歌。宝贝喝了啦，喝完了，没喝了。你们怎么不爱喝酸奶呢？来来来，喝几口，英俊。你瞅你呀。咋了？这样的，舔舔吧。哎，好喝不？说味道是不是让你想起了初恋？你初恋是草原的啊？你看。非得让你试探着尝一点儿，然后才喝。你说这么一盘子喝起来不香吗？还老抠抠搜搜的。英俊，不管是喝奶呀，还吃肉，都能营造出一种塞牙的感觉，就是因为嘴长，齿疏，就是牙稀疏。你瞅瞅，喝奶。5分钟，舔嘴2小时。